听这个动静，今天刮的风也不小啊。睡袋我已经收起来了，把昨天晚上做的排骨热一下，就着这个月饼吃。昨天晚上的米饭不够吃，再吃点月饼。这个水烧了半天了，也就这样，烧不开呀。有点热水就行。再来点，这水都冻了。这把这坨冰块烧开了，然后就把东西收拾了，出发。这个风刮得越来越大了，这个小房子里已经庇护不了我了。嘿嘿。大家好，我是梦想，今天是12月8日，我现在是在西藏那曲市班戈县的这个叫公芒村，昨天就在我身后的这个小土坯房露营的，晚上睡得还是可以的，但是凌晨就起风了，一直到现在刮的风都特别的大，我现在就准备出发，前往青山乡。昨天露营的那个房子，就是这边的牧民告诉我的。今天又赶上一个大风天气啊，没有办法，大风也得骑啊，一定要在2023年的最后一天到拉萨。这个村子就是靠这不到20户人家组成的。今天的这个天气真的不适合骑行，还不如下点雪呢。但是我又没有办法休息，因为一休息的话，我元旦就到不了拉萨了。现在在这儿休息一下，经过了一片草场，像湿地一样。You know the bed feels warmer, sleeping here alone. You know I dream in color and do the things I want. You think you got the best of me, think you've had the last laugh, bet you think that everything good is gone. Think you left me broken down, think that I'll come running back. Baby, you don't know me 'cause you're dead wrong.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stronger. Stand a little taller. Doesn't mean I'm lonely when I'm alone. What doesn't kill you makes you 晚上7点钟，这个风才小了一点。我现在距离青龙乡还有23公里呢。现在天黑的也是越来越早了，再有半个小时就黑透了，我得抓紧骑啊。不过今天多少得骑点夜路了。好长好长的一个上坡，还有15公里，还有15公里就到青龙乡了。休息一下。晚上9点钟，我到了青龙乡了。亮灯的不多呀，去找找住的地方。这个乡上应该有超市，我今天出门都没有带水，就带了点热水，做饭的水没有带。我就琢磨着到乡上怎么也能找到人家打点水。这怎么都睡觉了呢？9点钟，灯都熄了。青龙乡，
啊，这里面亮灯的多，还有路灯呢。哎呦，刚说完路灯灭了。这里还有住宿，问一问多钱。你好，有人吗？哦，住宿多少钱？住宿单人太太100左右。 100。哦，好，谢谢啊。一个人，我一个人。你一个人，住不住？我再看看，谢谢啊，谢谢。你们摩托车呢？我是自行车。旁边的这个房子是空的吗？下面这个单人太太好好的有，你们公寓这个下面有空房子吗？有有。好，谢谢啊，谢谢您，拜拜。老板，啊，你的这个老板我们的，你们的，我可以住吗住80左右， ？80。可以干嘛？我再找找吧，谢谢啊。Hello， 嘿嘿，到这边找到个超市，去买点东西，打点水。超市，鸡蛋在哪里？给我拿5个鸡蛋。好，这个饼子怎么卖？1包10块。？1包10块。来包饼子。在超市打了点水，买了点菜，然后人家告诉我可以住在这边，我就准备去这边露营。这个破旧的房子门是锁着的，但是要是想进去的话也可以进去。我想想还是算了，我把这儿收拾了一下，今天就在这里搭帐篷吧。我准备先做饭，做完饭再搭帐篷。整了个白菜，然后现在把这个肉炒一下。晚上主食的话就吃这个饼子了。肉都冻上了。在人家超市打水的时候还买了点饼子，然后就把这个饼子放到这菜里，先放3个饼子热一下。我把行李从这个窗户上拿进来了，今天决定在这个屋里搭帐篷睡觉了，因为我发现一个这个好东西啊，哈哈，烧的柴火，旺吧，一点都不冷。然后一会儿铺上睡袋就睡觉。吃完饭了，趁着这个火不错，把锅刷一下。
铺睡袋，睡觉。我把自行车就停这个外面了，很安全。然后我住的这个地方特别的暖和，虽然垃圾多一些，但是不缺柴火啊。我直接添了4根，一点都不带冷的。现在就准备睡觉了。本以为到了这里会在外面露天去露营，没想到最后来到房子里还生着火，彻底的升级了。哈哈，今天一点都冷不着了。睡觉了，大家晚安。